你们这些坏人，回去给我们接受火刑吧！南国就因为你这个紫铜妖孽三年没下雨，你死了，南国就有好日子。你们谁敢动我？我定要我父王扒了你们的皮，给天灯！你父王已经自身难保了，管得了你？太子，路上快！ 站住！别跑了，世子！保不掉你！扶住他！快！站住！跑啊！再跑啊！本世子情愿一死，也不会和你回去的。不要！不到最后关头，还有希望的。 别动！放开他！我们只是路过，这是你们南国的事，跟我们没关系。我们走，走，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爹爹说过，有史以来南国大旱从不超过三年，久旱必会有大浪。